说到我国的军人最威猛，那我国军人自然是首屈一指，但要说到哪个国家的军人脾气最暴，那肯定是战斗民族莫属了。战斗民族的称号可不是浪得虚名的，无论男女都不好惹的。美国自然也是一致的个道理，因此无论在国际上如何作威作福，都不会随意的去触俄罗斯的胡须。不过美国这么谨慎，也是因为在挑衅苏联的时候吃过亏，因此明白了战斗民族的凶悍。上个世纪80年代，美国和苏联都想方设法的想要压对方一头，美国征战好胜的气焰十分旺盛，因此直接将自己的军舰，也就是一艘侦察船，开进苏联的北部海域。这一举措明显的就是对于苏联的挑衅，一些暴脾气的战斗民族怎么可能忍气吞声？当其派遣战机前去驱赶，在美国的侦察船上方不断的盘旋让其离去，但是美国装聋作哑开玩笑，美国自行的目的就是为了挑衅，就是不走，可能以为苏联也不能拿他怎么样。由于多次示意都被无视，俗话说先礼后兵，苏联的飞行员也没有耐心了，当即就驾驶着苏尔系的排油系统给打开了，将一吨多的燃油全部都怼到了美国的军舰的甲板上。这下轮到美国大兵不淡定了，上蹿下跳的很滑稽，本来是耀武扬威的，结果变成了自己成为最狼狈的那一个。通过这个事情我们也可以了解到，跟苏联叫嚣是讨不到什么便宜的，因为他的实力摆在那里，使得他们不怕谁。